现在有什么不舒服的？我感觉舌头还是很厚，还有那个齿印在这里呢。舌头我再看看，有点齿痕哦。好好好，喝水怎么样啊？喝水还行吧。呛不呛啊？偶尔没有以前那个厉害了。啊，这非常好啊，那太好了。这个嗓子还干吗？干还是干的，比以前要好点。啊，身上有劲儿吗？觉得？身上还行吧，就不会像以前这么懒了吧。我看了检查结果了，我还不错哈，挺好的啊。这个结节啊什么都比较稳定，边缘也是很清楚的，这就非常好啊。那像我这种情况的话，大概还要喝多久的中药？这次呢，咱们还得要继续把咱们这个结节治疗一下，再巩固一下啊。先把这次的药吃完了以后，咱们再说。好的，我给你再调整一下啊，加强点这个对结节的力度。有补充的吗？对，别吃凉的啊。最近有点咳嗽。咳嗽有痰吗？痰的那个喉咙里咳不出来。是不是这个季节的事儿了？应该是的，有一天自己穿了一件衣服呢，就感冒了。对，我感觉是跟这个季节有关系，或者是这个感冒以后的这个遗留症状有关系，跟这个结节应该关系不大。没有口干吧？口干有一点点，比以前要好。好的，那行。